在这炎热的夏天里啊，跟我一起参观这么一套房子啊，它呢是位于 Burquilla，就是本拿比和高古林的一个交界的地方。那它呢其实是一个很闹中取静的地方，它距离天车站的位置呢非常适中，不光呢可以保护你隐私啊，然后这个交通上来说呢也是非常的方便。那么这一套房子呢也是有一种复古的砖头式的感觉的，一个6层高的木质房子啊，可以说哈一房一厅，这个非常的实用哈。大家看到远处的高楼了吗？那边的高楼呢只会越来越多哈，所以它未来会有非常高密度。那么居住体验呢，其实就不会那么的好，而且每一个楼呢都很高。而我们今天介绍的这个 Portman Miller 呢，是由70多年的建商 Streetside 一手打造，可以说啊，在性价比、在居住体验上啊，可以说已经是一个非常具有性价比的一个项目了。那大家看到它整个的外貌呢，用了那种灰色以及白色作为一个点缀，有点现代的感觉，但是它也用了这种比较复古的这种砖的这种贴面哈。那我们今天介绍的这个645 Como Lake 呢，可以说哈，里面既有空调，而且我们今天介绍这套房子呢，它是朝南的，不管从格局，还有它的这个朝向，以及它的实用度来说啊，都是超级的好。那我们快点进去看一看。好，我们一进屋之后呢，我们就能感受到屋里真的是非常的凉爽哈，这个空调真的是很足哈。这边一个洗手间，我们等会儿再看，然后这边呢是另外一个书房，我们也等会儿再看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它整个的一个空间的感的设计哈。你看它这边呢是一个 L 型的一个这个厨房。L 型厨房比较节约空间，因为它都是对着墙走的嘛，然后中间呢是这样的一个可以放一个饭桌的地方，所以吃起饭来呢，这使用率呢就会更高，比中档呢要划算很多，毕竟是一个一房一弹嘛。然后这边走过来，你看整个的一个客厅很方正的一个感觉，然后这边呢你甚至可以有一个很平坦的一个电视墙，这个在现在其实很多时候也是比较难找的了哈。然后我们看到这边就是它的一个无敌朝南的。大的这个窗户啊，你可以感受阳光进来，大家能感受到吗？很阳光明媚，但是屋里呢有空调，又非常的凉爽。你看它的这个客厅大到了，它都放了一个 Ozim 的这个按摩椅，你就能想象啊，它真的是一个空间超级的大。然后这边呢就是一个阳台，采光也很好，毕竟都是朝南嘛。然后你可以在外面放2把椅子喝个茶，我们就不出去了哈。然后这边呢，厨房也是可圈可点的地方很多，比如说它到顶的橱柜，比如说它的这个防溅墙也是黑色，非常耐脏，比如说它的5个灶头的这种煤气炉灶，又或者是它比较标准尺寸的冰箱。这边呢是一个主卧，主卧这边呢，空间很大 ，queen size 床放在这边，一边一个床头柜，或者你这样靠边放，然后这边放一个儿童座椅也可以，也同样是一个朝南的window 哈，然后这边。两边2个衣柜哈，我们就先不多看了。这边走出来还有一个洗手间在这边。洗手间这边呢，它是双开门哈，所以它是2边都可以开门。一边呢是可以给客用，另外一边呢就是这样的一个感觉。然后这个淋浴间呢、bath 啊都是在这边的。我们从这个回到这个门口这边啊，这边有一个超大的一个。书房哈，它其实可以做一个 flex， 你看它可以放很多的东西啊，包括这些垫子呀、楼梯呀，就小滑梯啊，小孩子，你甚至可以放一张床在这边，所以这个空间啊，我觉得还真的是非常的大。这边呢有一个凹进去的地方啊，你可以放一些 built-in 的柜子在这边。我们现在眼前的这个呢，就是645 Como Lake 啊，然后它的对面呢，其实还有一个姊妹楼，所以是2栋楼中间有这么一个非常漂亮的中央公园哈。那这个中央花园呢，除了一些小孩子玩的东西，你也可以在这边遛狗，或者朋友们啊，在这边聊个天呢。又或者是到了冬天的时候，你看篝火升起来，在这边聊，是不是氛围感直接拉满？另外呢，走到这边还有一个可以让我们 barbecue 的地方，一想哈，这个夏日的。开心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比较中央的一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呢就是一个公共设施哈，
这边呢有什么可以看电视啊，可以做饭呐、然后再往里面走呢，就是一个健身房。那这样的一个公共设施呢，说实话还真的是设计的非常好啊，它就像一个会所一样哈，独立的存在于2个楼之间。不管从安全的角度上，还是对于使用者的这种敬信的角度上哈，我觉得这种安排出单独的一个建筑，我觉得真的是一个非常妙的选择。然后它整个花园里面有非常漂亮的花啊什么的，真的是非常好。现在就有孩子们在这边玩。